太奇怪了，这胸腔内部完好无损，这胃部食道和气管也没有中毒的表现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见男子无伤损处，须看粪门，恐有硬物自此入。宋词洗冤集录。师傅，这捅的也太大了吧！这部位解剖能说明什么？小六啊，从肛门处到大肠处全部萎缩，你知道这是怎么造成的吗？不知道。灼伤，烫的。这白姑娘告诉我，她没有中毒的迹象，可是如果服用了麻醉药，是检查不出来的。可是白姑娘跟我提到过这种药，叫锁心骨。她和沈姑娘去过镇上，3个月前，有人去药店买了锁心骨必要的材料龙眼草。是他们俩之前让人用了锁心骨？只要将其熬成汤药，然后用捐泪浸湿，最后捂住口鼻，就可以使人麻痹倒地。我相信凶手第一步就是这么做的。这还想不明白？这样吧，简单演示一下。啊？哎，不是，师傅，这怎么演示啊？这一心道长一开始被凶手捂住口鼻，麻痹倒地，倒啊。然后，找了根铁棍，将其加热。师傅，你拿这干什么？别怕。然后受害者倒地不起，这凶手拿着铁棍，从肛门直捅大肠。师傅，我这就别试了。这死者生前非常痛苦，可是由于锁心骨的原因，这受害者根本没法动弹。这根铁棍插入大肠以后，使其大肠肌肉和肛门的肌肉萎缩，太惨了。师傅，来，给我。这么长的东西，往肛门里边捅，一拔出来，它不流血吗？这正常的铁棍当然会流血，但是加热过后它就不一定了。若是这根铁棍加热，就会使血液凝固，再加上这肌肉萎缩，这血是不会流出来的。即使是流出来了，也被处理掉了。哦，原来如此。然后凶手拔出铁棍以后，这萎缩的肌肉遭到烫伤，也愈合了。没有人验尸会去那个地方验，也没有人会想到那个是致死处，所以根本就查不到原因。师傅，我太佩服你了。原来人是这么死的，真没想到，这凶手居然用这么卑鄙的手段来杀人。凶手这么做，就是增加死者的诡异。一个查不出死因的死者，足够让庄子的上上下下全部人心惶惶，最后都是归结于胡金所为。太好了，冲儿，赶紧去把宋公子的调查结果告诉庄上的所有人，这一切都是人干的，和胡金无关。是。这要是一般人啊，还真查不出死因，也就像你这种变态可以。确实，我跟死尸打交道是变态，那你呢？跟鬼神打交道，你更变态。你能不能下次换点新鲜的怼我啊？菜来啦！今天你们辛苦了，我亲自做午饭。哎，这一个两个的，是怎么了呀？啊，小六呢？
刚才小六跟宋慈去检查尸体的时候，吐得七荤八素的，这会儿在房间休息呢。做的什么好吃的？红烧猪大肠和蹄膀肉啊！难怪宋慈也跑了。我做的饭看上去有那么难吃吗？肯定不会。尹家果然家大业大，药房居然还有乌拉草，不错。弄点给宋大哥熬汤，可以消除疲劳。白姐姐，哎，沈姑娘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身体不舒服啊？没有，我来是想找你帮个忙。哦，你说。殿下，你就吃点东西吧，你都2天没吃饭了。郎头，哎呀，我今天透了1天，什么东西都不想吃，我把这些东西拿走吧。殿下，咱不吃肉，咱就吃点包子和水果，行不行？我一见吃了就想吐。殿下，哎，来了。等会儿，本王谁也不想见，让他们赶紧走吧。公子，是白姑娘啊！小六，我听说你吐了1天，特意亲自熬了1碗粥，你趁热喝。你亲自为我熬了1碗粥啊？这粥没给其他人。李子芳，还有我师傅，他们不是吃过晚饭了吗？郎头，白姑娘亲自给我熬的粥。哎，不，烫！不烫吗？那个，我也想跟你聊聊。你来我屋找我聊聊天儿。如果不方便的话，我明天白天再。方便。你看咱俩在哪屋聊？哦，郎头，还愣着干啥？该出去吧。好，是。哎，等会儿别。我找你的事儿其实跟郎头大哥有关。啊？沈姑娘，我已经按照你说的，故意把谣言散布出去了。我就说我们找到了当年叶远之家的一名家奴，但家奴病了，我要去替他医治，顺便了解一下他们的情况。你确保大家都知道了？有小六那张嘴，想不知道都难。李丁在家吗？我把大夫给你带来了。快！这下你跑不掉了吧？说，到底是谁？没事吧，沈姑娘？没事。你找死！
别追了，我知道是谁了，去找白姐姐吧。秋儿，退后，不能进！你们这是干什么？你带这么多人去你二叔庄子干什么？沈姑娘已经找到凶手了。凶手？不，我还不确定是不是凶手。不过今天袭击我和白姑娘的那个黑衣人，正是尹欣。欣儿自有痴呆，这怎么可能呢？错不了，我故意放出消息，说是找到了叶远志的一名家奴。尹庄主对叶远志这个名字不陌生吧？关于叶远志的事情，我只了解一部分，但大概情况已经掌握了。之所以在乎叶远志的事情，是想引出那天夜里袭击我和宋大哥以及李子芳的那个黑衣人。那个黑衣人对叶远志特别敏感，第一次出手袭击我们，就是因为宋大哥要动叶远志的墓。爹，你到底知道些什么？隐瞒了些什么？你倒是说话呀！我散布消息，谎称叶远志的家奴卧病在虎岭镇，并假意带着白姑娘上门对其进行诊治。李丁在家吗？我把大夫给你带来了。快！希望这个黑衣人可以坐不住，为了隐藏某些真相，不得不出来杀人灭口。但实则我安排了榔头兄弟暗中埋伏，想要抓住这个人。可惜啊，今天还是被他给跑了。但我可以确定，他就是尹欣。这是为什么？因为知道我们此行目的的，就只有尹家庄的人了。而在尹家庄的人里，用过这款大力胭脂的，除了我、白姑娘以及尹姑娘之外，就只有尹欣姑娘了。给你吧。今天我和黑衣人交手的时候，在他的身上也闻到了这款香胭脂特殊的味道。白姑娘一直和我在一起，尹姑娘则在我们遇袭那天晚上就跟黑衣人动过手，他们两个都排除了嫌疑。所以，黑衣人的真实身份，除了尹欣，没有别人。你说是吗，尹庄主？爹，你倒是说话呀！也罢，等先见到你二叔再说吧。走，冲哥。让开！二庄主是窒息死的。茂春真的是自杀吗？哎呀，我看了，门外边锁着，人吊在房梁上，明显是上吊。可二庄主为什么要自缢呢？这脖子处有明显勒痕，舌根压在后上方，咽喉壁以及软腭后端也有明显接触，这的确是自缢的特点。尹庄主，这二庄主可有自杀的动机？茂春绝不会自杀的。他这个人性格自负，虽然说我们兄弟二人关系不太融洽，但这些年已经有明显和好的趋势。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他没有任何自杀的理由啊。我建议先把二庄主尸体搬走，让我们好好检查一下。你是说，你还要检查屋子，所以有可能是他杀？
听子方的，仔细点，总没错的。重儿，师傅，主任将二庄主的尸身移到北庄偏堂吧，就把灵堂设置在偏堂吧。是。乔儿，想办法把你妹妹找回来吧。你二叔不在了，不管他是不是刺杀你朋友的凶手，我们都得把他给找回来呀。我知道了，爹。子方，我留下来查看一下，人太多会破坏现场，带他们走吧。明显就是自杀嘛！门口的门锁上，人吊房梁上自杀了，而且我师傅都说了，什么压舌根、后向上方、什么软腭之类的，我敢断定他就是凶手。凶手？你的判断依据呢？很简单啊，他们兄弟俩不和呀。你想想，北庄那么大，到处都是佣人和丫鬟，而南庄呢，咱们走了这么长时间，没看见一个佣人。什么狐精、死人，为什么都发生在北庄？这就说明尹茂春妒忌他哥有那么多钱，所以才弄这些神鬼的事儿。我分析的有问题吗？你恨我？我还告诉你，小神婆，如果尹茂春真把尹家弄得家破人亡，这些钱财就都归他了。可他们是一家人啊。白姑娘，他们确实是一家人，但是都已经长大了，兄弟两个人分家了，要不怎么一个南庄一个北庄呢？啊？那是什么地方？宋大哥，你干嘛呀，宋大哥？你干什么呀？我救你命啊！你以为我要死啊？我是在还原现场。对不起。算了，我已经知道这二庄主是怎么被杀的了。真是被杀？不是自杀。我们走吧。好。对了，宋大哥，尹欣到现在都没找着，不知道在哪。但沈姑娘很肯定，她就是那天那个黑衣人。其实这个事情呢，越来越复杂了。尹姑娘，恕我直言，你爹爹有很多事情瞒着我们。你是说叶远志？你是怎么知道叶远志的？沈姑娘告诉我的。沈姑娘好像掌握了很多消息。这小神婆果然调查到了什么。这尹家庄到处都这么诡异啊！哎，你不是通灵性吗？你看看那个井，里边是不是有鬼啊？我招鬼也是往你家招啊，这就是口破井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别瞎说，破井能上3把锁吗？来来来，你觉得这个门能锁得住鬼吗？我也没见过鬼啊，我不知道啊。是有点奇怪。哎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师傅找陈大哥聊天的时候，陈大哥提起过这个井。据说尸体是在后院的一口井里被发现的，但我发现这尸体在死前有失禁反应。
可能是被吓的。哎呦，啊，真是被吓死的。冲哥，你们这男装里边到底有什么呀？吓死了2个小偷，太好了，我倒要进去看看，这里面有什么名堂。哎，小什么，你别去了，万一里边真有什么事怎么办啊？有我在，百鬼不侵，就怕不是鬼。没错，很有可能是有人在装神弄鬼。拿着。我倒要进去看看，我就不信这古井里有什么鬼怪。要是真的有，我就跟他好好聊聊。哼！哎，不是，啊！哎，住手！沈姑娘，这里毕竟是舍弟的庄子，还请尊重一下王弟。庄主您误会了，我并不是不尊重二庄主，是这个井。好奇心人人都有，如果这个地方真有助于破案的话，我自会叫人打开。庄主，这个地方跟这口井，难道发生过什么事情吗？茂春他一生命运多舛，早年得有一子，就是摔在这口井里给淹死的。后来才有了隐心，没想到又是一个痴儿。我那弟媳一时看不开，这一儿一女一死一痴，所以也就投了这口井。自那以后，茂春就让人把这口井给封了起来，就连这半个院子，也都不再让人进来了。庄主，是西院鲁莽了。这些都是些往事，平常不与人提及。这尹淑春是二庄主的原名。是的，茂春后来找大师算了一下，有幸改了名字。哎，梁头，小六呢？我家公子说了，你们这个点找他肯定没好事，所以他就没来。宋慈小兄弟，你说茂春是被人杀的，现在人都来了，你请说吧。好，这二庄主的确是被这根绳子吊死的，只不过他并不是自杀。二庄主吊死的那根房梁上方，那里有被剧烈摩擦的痕迹，一看就是吊起过重物。而这绳子也有被大段摩擦的痕迹。以我的猜测，凶手正是用这根绳子套住了二庄主的脖子，然后将其吊起来，活活窒息而死。狼头，既然小六不在，你来示范一下吧。子方，你饰演凶手。我来了，1、2、3，受不了，受不了，放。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原来凶手是这么把二庄主给吊死的。虽然我知道凶手是怎么杀死二庄主的，可是门是从里边锁的呀，大家硬闯进来的，凶手又是怎么出去的呢？密室杀人，我们经历的还少吗？想必你应该已经破解这密室了吧？其实来福那个案子也是密室杀人，只不过那个比较复杂，我还没想明白。这个相对来说更简单一些。二庄主屋内的门锁，只要插销落入对应的锁槽，就可以从内反锁。而凶手只需要让门锁自动反锁的时间延至他离开后。其实方法很简单，用一个很粗的蜡烛支住那根木头，使这木头无法掉落，无法锁上门。随着蜡烛慢慢燃尽，蜡烛的支撑力不够，所以导致木头往下掉，也就将门给锁住了。当我们冲进房间的时候，这木条被我们冲断，所以凶手布置的现场也被我们摧毁了。而这屋子里只有一个已经死掉的二庄主，所以说这凶手根本就没有办法收拾这地上的蜡烛和蜡烛油。找到这些线索，这密室也就很容易解开了。原来如此，你要是真聪明，就把来福的那个密室也破了呗。我倒是想知道，那个密室凶手是怎么做到的。那个密室其实就是一层窗户纸，一捅就破。只不过
我现在还没想明白罢了。哼，密室解不解开并不重要，关键是要先找到凶手。这个凶手果然已经开始对我尹家庄的人下手了。尹庄主，恕我直言，这凶手是来尹庄复仇的，所以你们尹家的人都要注意安全了。我巴不得那个凶手来找我，看我怎么收拾他。巧儿，尹姑娘，还是得慎重一点。虽然你武功高强，但还要当心一点。万一凶手用一些下三滥的手段怎么办？不止尹姑娘，白姑娘，还有沈姑娘，都得多加小心。万一凶手认错人了之类的。关心的倒挺多的。我没有尹姑娘。尹姑娘，尹姑娘，你想多了。宋大哥，借一步说话。好。大白天关什么门啊？我还能干嘛？把你吃了不成？叶远志已经查到了。你是找鬼要的线索？这次是人，我请我姐帮忙查到了叶远志和当年叶家鄱阳湖惨案的线索。我猜这尹庄主跟叶远志的死有关。你猜的倒和我一样。先说说我查到的信息吧。20年前，也就是淳熙12年，金兵南下，一批北方的商贾士族南逃，叶家便是在这南逃的队伍里。除了叶家，还有尹家。叶家是河南的巨贾，尹家则是开镖局的。不知什么原因，行至鄱阳湖时被一股金兵追上，这南逃队伍里的人死伤大半，叶家一家13口人全死了。侥幸逃脱的，除了尹德旺在内，没有什么人了。还有呢？没有了。鄱阳湖惨案的卷宗记载的不多，就这些。你怎么想？我相信事情没有金兵追杀、杀人抢劫这么简单。这个事情多半和尹家的人有关系，搞不好是尹家为了抢夺财产，杀人灭口。你和我想的一样，尹家庄隐居在此，看似并没有什么正经营生，却好像有花不完的钱。这大概就和叶家被金兵所劫持的所有财产有关。我这次之所以单独来找你聊，是因为这件事情，我暂时还没有告诉任何人，尤其是尹姑娘。我相信，即便我们的猜测是正确的，尹姑娘一定也是不知道的。我们俩想的8、9不离10。而且尹庄发生这么大的事情，这尹庄主竟然对我们还有所隐瞒。如果是杀人抢劫，那他是打死都不会说的。所以，凶手很有可能是要为叶家报仇。之前派一心道长来说的那些话，就已经明示得很清楚了。事已至此，接下来怎么办？能怎么办？继续查呗。你不觉得尹德旺是自作自受吗？就算是自作自受，犯了罪，那也应该交给官府，而不是遭人报私仇。而且我相信，尹姑娘和尹夫人也都是无辜的。谁啊？宋大哥，我熬了一些汤给你，给你们趁热喝。多谢白姑娘。多谢白姑娘。有劳白姑娘了，我有些事先走了。哎，别，宋大哥一个人也喝不完，一起喝吧。他饿死鬼投胎，怎么会喝不完呢？再说了，你就拿了1个碗，爱心汤我就不分享了。我准备去做个法，看看凶手到底是什么人。哎，等等，你能做法找到凶手，让我坐在这推理半天？那可不一样，我最多知道凶手是什么样的，但不知道到底是谁。不跟你解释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等等，还有什么事儿啊？我之前听小六说关于那个井的事。你想干嘛？我能干嘛？当然下去看看。我们现在是查到叶远志的事，但是还知道了个秘密，难道你就不好奇吗？好，都有谁？想去的，都一起去。那尹姑娘？尹姑娘，她迟早是要知道的。我也去。
白姑娘，你又不会武功，一个姑娘家的，还是别去了，太危险了。哦。玉，这是什么地方？将军，翻过了这座山，就到了狐妖岭的地界。最近的镇子叫狐岭镇，尹家庄就在狐妖岭上，和镇子隔了20里。我们是直接去尹家庄，还是在狐岭镇驻扎？尹德旺的庄子虽然大，也容纳不了我们这么多兄弟啊。算了，就不去麻烦他了，就到狐岭镇驻扎。是。记住，此次到狐岭镇，目的是剿匪。传我的命令，凡是传闲话者，军法处置。是。传将军令，前方狐岭镇驻扎。传闲话者，军法处置。传将军令，前方狐岭镇驻扎。传闲话者，军法处置。将军。哎。娘子，你怎么出来了？将军，这一路颠簸的，我都无聊死了。我看这里倒是山清水秀，我们要不要四处游玩一下？过了狐妖岭，前方不远就到了镇子。等到镇上安顿下来，我带着娘子把这附近好好逛逛，如何？郎头啊，郎正才擅自离开驻地。带兵往这儿来，这是要干什么呀？具体情况我也不是太清楚，不过据咱们的人传来消息说，他是以剿匪的名义离开的，直奔狐妖岭来。哼，一个驻地的将领，居然带着士兵擅自离开驻地奔这儿来，朝廷追究起来什么样的后果，他心里应该很明白。但郎正才冒这么大的风险带兵往这儿来，他想干什么呀？给我让开！让开！让开！下！让开！保护队！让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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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快点！后退！都后退！快！快让开！快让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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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身后！让开！这是？哦，这是沈姑娘拿过来的春熙12年鄱阳湖惨案的卷宗。她说这卷宗很有用。殿下，我觉得这里边可能会有些答案。无惧浮上的一世化身。